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谢佩林。就是我还没有睡醒呢，但是要跟大家解释一下为什么我最近消失这么久，因为我从大概半个月前开始就没有休息了。接下来就每天我起来我都不知道自己在哪个城市，反正就是一直工作，希望反正能在过年的时候让大家看到更多的我吧。然后因为我们赶时间，所以就现在自己化妆。Oh my god， 我好丑啊，天哪！所以我现在就这个粉笔贴吧，这个应该戴了，我一直都用这个，从几年前，年宽了。你是他家又没刷的？刷。对啊，你也没有。我今天戴的是这个，我最近基本上都戴这个。我有很多很多不同美瞳，以前就是可以出去的时候，我会去韩国或者日本买很多那种美瞳回来。然后，因为我的瞳孔不小，所以我只能戴1.2的。如果我戴1.0的话，就是没戴，还没有自己的那个杠。这个我就很适合我，而且它外面一圈，我觉得就很有神，而且还很自然，是人鱼肌的棕色，这个真不错，我喜欢。噔噔噔，我才发现这个有一点点珠光闪闪的，上舞台就好看。你要看我怎么戴隐形啊？没有看见，我不用掰耶。刚才有一点点闪闪的，我最近很喜欢这个。Hello， 我们现在收工了，录制结束了，妈太累了。然后最近的行程忙到就是想给自己买保险的那种程度，所以就是那种皮肤状态特别差，就特别容易发红，然后敏感。我最近都只能用那种低敏感，然后日本的那种就是没有酒精啊，啥也没有的那种，我只能用那种，不然我脸火辣辣的疼。然后他们送了我这个是啥 ？Free Plus 它的一个面霜，然后就是那种零刺激度的那一种，就各种敏感肌都可以用。最近我正好可以用。然后因为我最近皮肤受损很严重，因为带妆太久，然后都叫拍摄有姨妈，各种看不看得见，其实我的眼睛啊这地方红红的，哎，过敏，我也只能用那种什么芦荟胶啊，或者日本的那种水啊。然后这个是那种 Free Plus Watery Cream 果冻质地的那种水乳面霜，补水用，它就是那种零刺激性，特别温和。因为现在皮肤状态只能用这种日本的 Q 弹。如果你肌肤像我要受损的话，你也可以用这种。他们家因为我在用过他们家散粉，所以我知道他们家什么风格。我现在就敢用，其他的不敢用。就是温和的补水。然后还有这个 Ali， 他又出了一个新的这种防晒。我觉得就比原来白的好看，就很多姑娘以为那种就白天才会防晒，夏天的时候出太阳就不是的，阴天一样。我今天抹了半管，因为我们上舞台，那个舞台的灯光其实超级晒黑，我想就直接上，然后发现自己怎么日益皮肤变得有一次我们录制，然后那个灯光离我很近，但是它是半边，然后我大概录了2个小时，出来就发现我阴阳脸了，身体也是阴阳的，我才知道那个东西会晒黑，从此以后上舞台也涂。而且像我之前说的呀，我那个只能涂那种水润的，我不喜欢那种很油的，但我是干皮，我需要它滋润，所以我就用这个，我用了好几管了都。好啦，小谢在卸妆的时候想着录个视频可以一个夜，你就睡觉了，撑不住了，明天还要赶飞机去另一个城市，接下来我大概会5天4个城市。太过分了，刚才我这个化妆老师就看着我，我也看着他，我说你踩我脚了。没穿鞋，踩我小拇指了，在干嘛？这啥？你不一身黑吗？一身黑别糊下去啊！这太甜了吧！你已经卷发了。卷发，我以为我是那种性感风的。这个就是性感风的呀，这也不是可爱风的呀。是吗？对呀、啊，这黑的咋可爱呢？好吧。也不可爱啊。